位君爷，她可是最高贵的燕国公主，只要不破了景阳的身，还不是随你们谢玩？最高贵的燕国公主，老子打了一辈子仗，今天可得好好尝尝这皇家血脉是个什么绝顶滋味！蛮族大军压境，为了大家都能活命，只能委屈你。你是公主，要有大局观。少废话，你们两个滚一边去，别耽误大爷们快活！国破家亡，是亲姐妹和未婚夫拿我送给敌军挡灾换命。既然我穿过来，谁也别想活着走。高贵的公主，今天就让大爷好好疼爱你！恕死而敢！想碰公主，先从我尸体上踏过去！哪来的废狗，找死！什么燕国战神？你们那死守梁城的姚巨小将军，骨头可是比你还硬，现在还不是被我们勾穿了琵琶骨，当成牲口发卖？听见没，周大将军，你都泥菩萨过江了，还装什么战神呢？你的命现在连条狗都不如。周随，别不知好歹，公主能伺候军爷，那是她的福气，你还不赶紧滚开！小美人儿，现在没人能救你了，乖乖让大爷乐呵乐呵。无尽空间竟然也跟着穿过来了，想碰我，那得看你有没有命醒。下地狱去摸吧！你敢杀人，妖女！你居然敢杀人！你不是景阳，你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大惊小怪，这才刚开始呢。晴儿，我是被逼的，你饶了我，我是你未婚夫啊！没关系，我不在意，因为人死债消，下地狱去吧！我的老天爷，这也太生猛了吧！公主威武！董思，原主那个贪财怕死的公主府管事，居然没丢下我逃命。这些天杀的蛮贼身上居然连个金饼都没有！完了，蛮族主力来了，咱们彻底没活路了！别看了，我们快逃！公主快逃，臣来断后！你站都站不稳了，断个屁的后！董思，闭眼。什么？我的眼睛！什么妖法？好痛！我看不见了！救命！带个死人可跑不掉。还能喘气就站起来，走！董思，别捡破烂了，跟上！这笔血债，我不打算过夜。明日我们就去梁城，我要搞死敌军头领焦良。公主不可，梁城驻扎数万蛮军，我方仅3人，且手无寸铁，此去无异于羊入虎口，还请三思。公主，咱们现在全身上下就这10几个带血的铜板，拿什么去梁城拼命啊？没钱就抢，挡路就杀，哪来那么多废话？衣服脱了。公主，臣死不足惜，岂能劳烦千金之躯？疼就喊出来。臣自己来，残躯不堪入目，不配污了公主的手。随你，但记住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敢死试试！来来来，都看清楚了，这就是你们燕国曾经最能打的精锐。这就是你们的燕国小将军姚睢，现在他连条狗都不如，只要50匹交，这头两脚羊就是你们的了，带回去当牛做马，随便使唤。别急，死人是花不了钱的。没人买是吧？养着也是浪费粮食，老子今天就砍下他一条腿，立立规矩，让你们知道燕国人在我们眼里是个什么东西。蛮贼，要杀便杀，老子做鬼也会拉你们垫背。想死，大爷偏要让你生不如死。慢着，这废狗我要了。
慢着，这废狗我要了。哪儿来的穷酸村姑？这可是曾经的燕国精锐，50匹绢，少1尺都不卖。半死不活的，买回去都不一定养得活。50匹笺我要了。哟，看不出你还挺有钱。行，财不露白，咱们去前面暗巷交钱提人。公主，他们来者不善。怕什么？带路。钱拿来。不过路途遥远，50匹绢不够，得加钱。坐地起价，你规矩就是出尔反尔。在梁城，我就是规矩。另外，这废物的腿我也要拿一条走，免得他日后反咬主人一口。没钱也行，小娘皮长得倒挺水灵，陪大爷们乐呵乐呵。这人就白送你。别碰他，滚开！找死的东西，给我乱刀砍死他！退后，不用找了，拿着你们的命下地狱花去吧。妖术，妖术，是妖术！快跑！想跑，晚了。太猛了，还得是公主。这群天杀的穷鬼，连个金饼都没有。末将无能，给公主丢脸了。他外伤太重，必须立刻进食服药，否则活不过今晚。前面是敌军主粮仓，墙头满是巡逻卫兵，咱们现在连买半个馒头的钱都不够，上哪儿去弄吃的和药啊？既然他们抢了我们的，那我就去连本带利，全部搬回来。今晚我要这座梁城最大的粮仓，连颗米都剩不下。梁城物资果然都在这儿，那就乖乖物归原主吧。都把眼睛睁大点，别让那些汉人老鼠溜进来。放心吧，这鬼天气连个鬼影都不会有。那边有动静，过去看看。在死角那边，快报仇过去！该死，防卫军人这么严密，退无可退了，大不了拼了，拿现代武器给他们见识见识，什么叫火力压制。敢黑吃黑，先请你吃顿电烤肉。公主，是臣。周绥，你来干什么？你这残躯还嫌血流的不够多吗？臣答应过，万死不辞。真是冥顽不灵，连自己都顾不好，还跑来当肉盾。我刚才好像听到有动静，我去看看。焦良大帅下了死命令，今晚连只苍蝇都不能放进主粮仓。这暗间连个转身的地方都没有，被毒死在这儿就全完了。这门怎么是从里面锁上的？里面肯定有鬼，给我退后！公主躲在臣身后。闭嘴，生啖力气喘气吧。拿重斧来，把这破门给我砸开！这群蛮牛，避不开。糟了，周绥，你只要臣还有一口气，就绝不让公主受半点伤。你疯了吗？居然拿肉身去挡重斧！前面有火光，快走，去前面支援！白费老子力气。公主，伤到没有？你脑子是不是有病？刚才那斧头要是再偏1寸，你的脑袋就搬家了。臣的贱命不足挂齿。这小子简直无可救药，等回去必须用最好的特效药给他糊满全身。少废话，把外面的暗哨解决掉，咱们进主仓。什么鬼天气，连口小酒都没得喝。下手果断利索，不愧是曾经的燕国战神。走，去端了他们的牢底。发财了，堆积如山啊，发大财了！公主，这么多粮草，若是能想办法运回营地，兄弟们就运太麻烦了，我打算直接让他原地蒸发。原地蒸发？这万担粮草怎么可能做到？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现代空间异能的含金量。焦良大帅有令，前线战士吃紧，立刻开仓提粮，动作都给老子快点儿！这群蛮贼早不来晚不来，偏偏赶在这个节骨眼上来提粮。公主快退，臣去拖住他们。退个屁！既然到了我嘴边，
哪怕是天王老子也别想抢走1粒米！来得好，不如来得巧，给老娘全烧了，1粒米都不给你们留！空间容量测试满分，清仓大甩卖，连垫底的破木牌我都给你打包带走。万担粮草一夕间全没了，难道是仙法？什么仙法？跟着我混，以后帮你天天开眼界。快开门！磨蹭什么？叫梁大帅急着用粮。拿了东西总得留点回礼。走。大将，粮仓内什么都没有了。粮呢？老子的万道军粮呢？完了，全完了，粮食全都消失了。这可怎么活呀？连个铜板都没磨到。公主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可怎么办啊？闭上你的乌鸦嘴，我死不了。公主，您全头全尾的回来了，发财了吗？你闭眼。好香，这是肉的味道。公主出息了，公主会仙法了，咱们发财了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肉啊！赶紧喂瑶素吃下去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干正事。终极空间的细胞修复液，断骨再生，便宜你小子了。外头安顿妥了，该管管那个不要命的木头了。今天不管他怎么抗拒，这药我必须给他糊上。我的人可不能随随便便死掉。周随，把那块破布给我扔了！都伤成这样了还强撑，真当自己是铁打的？公主，不可，臣自己来，免得脏了公主的眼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这儿守尊卑那套废话？给我听好，你的命现在是我的，没有我的允许，别死在我前面。公主，臣这残躯真的值得您如此费心吗？乖乖待着。董司，趁城里大乱，你去后街弄一辆马车，再找2罐火油来。今晚我们要给郡守府子加把大火。好嘞，公主，包在老奴身上。我去收割敌军主帅的狗命。守备这么严，硬闯费时间，必须占领制高点。现在只要把焦良的脑袋拧下来，这群蛮贼就是一盘散沙。终极空间权限解锁的新宝贝，附带高爆箭头，射程2000米，杀蜘蛛处处有余。喝，都给老子喝！等明天粮草运到前线，老子就去把那群汉人杀个片甲不留！大帅威武，奴家敬大帅一杯。等打下燕国全境，高高在上的皇族全都是老子的脚踏板！说得好，可惜你看不见明天的太阳了，下地狱去做你的春秋大梦吧。什么人在那里？偷袭！姑奶奶玩背后放冷枪的时候，你还在穿开裆裤呢。闭嘴，别打扰我瞄准。下地狱去做你的春秋大梦，焦虑。等天一亮，这燕国天下迟早是老子的！是什么鬼东西？大帅，大帅的营帐炸了！大帅升天了！天罚！这是天罚啊！快跑！哼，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来，算你走运。公主，当心！公主，敌军主营那边全乱套了，你到底发了什么天雷？少废话，直接去郡守。秦国之外取敌首级，公主所长究竟是何等神力？今天非把那帮贪官的底裤都给刮干净！抓紧，随公主冲锋！周随瑶汐，外面交给你们，速战速决。是，公主放心。董司，你去偏房，一个铜板都别放过。我去内堂找他们的金库。得嘞，公主。
老奴这双手就是为刮地皮生的。一般郡守的私房钱都藏在主卧内堂的暗室里，看看有没有暗格。哟，抢个钱还能附赠一个人质？别杀我！我是江良大叔的女儿娇珠。娇良的女儿，哼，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抢钱还能收利息。那你得去地底下找他。不可能，我爹天下无敌，你敢动我，蛮族会踏平你们。公主，庭院内的残兵已全部肃清。来得正好，省点力气去地府找你爹告状吧。姚记，交给你了。多谢公主。你这毒妇，杀我国百姓，折我等将士，今日我要你血债血偿！别过来！兄弟们，我给你们报仇了！藏得挺深。我这个亲娘嘞，金子，全是金子！这郡守府刮地皮的本事挺强啊，正好全归我了。公主，给我留2滴过过手瘾啊，全变没了。公主，此地不宜久留，娇良遇袭的消息肯定已经传遍全城。急什么？董司，火油拿来，连根毛都不给他们留。走，借着这把大火掩护，从北门突围。呀！让开，让开！当公主道者死！马上就能冲出去，等到了北方荒域，就是我大展拳脚的时候。王剑，拉住他们！王剑！完了，公主，北门被堵死了！糟了，蛮族的回防速度怎么这么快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杀我娇良大帅，还想活着出城？今天你们全都要被剁成肉泥！铁甲军主力都在这儿，公主，臣来挡住他们，你们从南门离开。周随，你疯了吗？那是300铁甲军！只要臣还有一口气，就绝不让公主受半点伤。董司，带公主走。周随，你敢抗命？这条命，今日便还给公主了。不自量力，给我把他剁成肉泥！这废人怎么还有这么强的战力？放箭！这疯狗太难看！来人，把弓箭对准巷子里的马车！周水，你确实能打，但我若是下令放箭，马车里的人立刻变成刺猬。你若自刎，我放他走。蛮贼的承诺一文不值，想断公主的生路，你们也配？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既然你急着找死，我就成全你。全军听令，给我把他碾成肉泥！公主，臣尽力了。我的人，谁敢动？这女人手里是什么怪东西？快放箭！别管那个废人，先杀了这个女人！妖气，这是什么妖术？快退，保护本将！陆将军，路通了，快上车！将军死了，他们冲出去了，快放箭！
衣服脱了，疼就喊出来。真不疼。要这个。我说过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不许死。朕记住了。公主，良城已破，我们人少势微，不如南下投靠大皇子，他手里有燕阁子的决死。投靠别人，就是把刀柄递到别人手里。可我们现在缺粮缺药，北上荒野只有死路一条。是啊，公主，咱们虽然有您收的那万担粮草和金山银山饿不死，但总不能一辈子住破庙当野人吧？这钱都没地儿花呀！那就自己建个地方，明日北上，找块荒地自己建成。4个人建成？不可能！燕国100万大军都没守住的国土，公主拿什么建？拿这个，有兵器有粮食，跟着我，没什么不可。公主，您用仙法收着的热乎肉包子什么时候能拿出来吃啊？老奴走的腿都细了。董叔，你省点力气吧。公主，前面山路难走，我去前面探探路。不用探了，停下。死人！公主当心！公主，信上写了什么？是蛮族的搜索令，上面画了公主的像。看来蛮族已经盯上我们，得加快速度，今天必须翻过前面那座山。不能生火，吃完赶路。周雪呢？山里捡的。你后背的伤怎么回事？树枝划的。周随，你当我是3岁小孩吗？公主，那是蛮族赤黑的干粮袋，周将军估计半夜去挑了蛮族据点。行，长本事了是吧？下次再敢一个人去送死，我亲手打断你的腿！公主，您看，前面居然有个破村子。灰还有温度，人应该没走远。周随、姚希，你们去附近搜一下。是。公主，这些行囊里全是破衣服和干粮渣子，穷得叮当响。公主，食物里有2具尸体，身上有蛮族短剑的伤口，行囊没带走，走得急。土里内没有蛮族斥候，山坡上发现了10几处踩踏过的草窝，估计是有村民在山里藏着。不管他们，先干正事。左边挖水渠，右边搭军营，中间建粮仓，这里就是我们的根据地。公主，这荒郊野岭连把锄头都没有，咱们总不能拿手刨土吧？退后！老天爷，全都是上等铁器！公主这是把天庭的兵器库搬空了吗？周随、姚记，带上锯子去砍树搭棚。董司，清点物资。是。有人？不用紧张，在山上盯了我们半天，终于敢下来。求贵人收留。我们昨天就在山上看着你们落脚，只要给口饭吃，什么活都能干。留下可以，能干活的拿工具，老弱妇孺去生火。规矩听好，
从今天起，必须听我号令，违令者滚。一定听，贵人就是我们的再生父母。好铁啊！老汉干了60年木匠，没见过这么锋利的家伙。以后你就是木匠领班，去干活。你这规矩不像是寻常百姓，哪家？罪臣之女洛青瓷，家里人都死光了，只剩我一个，留下来跟着董司管账。多谢公主，谁告诉你我是公主？蛮族的搜索令上画着您的像，写的是持妖气的燕国公主。我在逃难路上见过那张画像，见过画像。还敢往这边凑？蛮族悬赏要抓的人，一定是蛮族最怕的人。跟着蛮族最怕的人，总比在山里等死强。算你聪明，去干活吧。公主，我逃跑路上听到蛮族士兵议论一件事。说，蛮族说有个燕国遗臣，手里握着先帝的传位诏书，正到处联络旧部。他们在悬赏抓这个人。燕国居然还有旧臣活着。公主想复国。这诏书或许有用，先管好饭碗，去干活。这木头从哪儿学来的把戏？这账目理得清清楚楚，公主这双眼真是毒，随手就挑出个财神爷。不干了，天天挖泥巴，吃的跟猫一样少，凭什么听一个小丫头片子的指挥？老大说的对，我们累死累活，凭什么听2个女人的？每人每天2个饼子，这是公主定下的口粮。你们逃难的时候连树皮都没得啃，现在嫌少了？老子不服！咱们这么多大老爷们卖命，凭什么让你们2个娘们对咱们指手画脚？吃着公主的粮还敢动手？有能耐你去抢蛮族的粮仓啊！没胆子拼命就在这儿吼，白眼狼！臭娘们，老子打死你！你想打死谁？你拿什么妖气唬人？饶命！这是第1次，也是最后一次。再有人废话，下场跟九姑一样。我错了，我这就去干活，我这就去干活。还有谁觉得女人不配当家？站！嗓门挺大，以后后勤全归你管。多谢禀命。公主，我爹为燕国尽忠一生，最后却落得个满门抄斩的下场。抄家那天，曾经口口声声说世交的亲戚，全都闭门不出，连个收尸的人都没有。只有你肯收留我。别人说你是妖女，我不管。公主，你这么好，老天不该让你受委屈。你值得全天下最好的东西。既然跟了我，这笔账我就替你记下了。你爹的公道，还有那些落井下石的世家，以后我带你连本带利讨回来。眼泪擦干。我江锦的人，以后只有让别人哭的份。回去睡。这呆子。周辉，臣在巡夜，夜深路重，公主早些安息。公主，马上就要入冬了，
营地多了上百口人，过冬的棉纱布匹连个零头都不够。粗麻布1尺300文，不讲价300文。你们这跟抢钱有什么区别？整个临县的铺子全是我们高县令家的，嫌贵那就出门冻死。1斗米500文，要买快买，明天还要涨。公主，这临县的物价疯了，咱们手里的钱连10匹布都买不起，根本不够营地分。既然高家想卡脖子发国难财，这买卖我们就不做了。不买大家穿什么？我们从梁城搬空的那万担军粮，在空间里堆着也是落灰。我们自己开平价粮铺，砸了他们的饭碗，用他们的银子买我们的布。这些应该够了。1斗米300文，这帮人不要命了！谢谢姑娘，全家终于能吃顿饱饭了。不用贵，拿钱买东西，天经地义。谁允许你们开店的？知道这是谁的地盘吗？你们想做什么？大哥，这人不好惹，先撤。去查查这女人的底细，带了多少人，还有那个黑衣护卫，留意一下。公主，咱们今天换的银子足够买下半个临县的过冬棉布了。这才刚开始，高家吃了那么多黑心钱，吐点血应该的。我家高小姐明日设宴，请江姑娘过府一叙。此人不简单，怕是鸿门宴，公主当心。他要是不找我，我反倒觉得没意思。临县这吃人的规矩，该变一变。都是流落乱世的可怜人，能遇到江姐姐这样有本事的，是妹妹的幸事。高小姐客气了，我只是个卖粮的。姐姐的粮食品质上乘，不知是从哪条上路运来的。妹妹也想进些货，祖上留下的老门路，不方便说。既然姐姐有难处，妹妹就不多问了。以后在临县做生意，理应互相照应。只要高家不嫌我挡了财路就行。江姐姐身边的护卫好生威武，这位将军辛苦了。公主，请上车。公主，老奴看那高小姐笑眯眯的，还挺和善。咱们是不是不用跟高家死磕了？和善，他不过是在探我们的底。探底？他不过就是想掂量我们这块骨头够不够硬，能不能被他一口吞下。公主，有尾巴跟着我。不用管，绕2圈甩掉，回营地。江姑娘真是活菩萨，这大米比高家便宜了整整3成。可不是，我总算能买满1布袋了。我家高小姐今日再设宴，请江姑娘过府一叙，共商2家合作互利之事。公主，这高小姐3天2头送请帖找由头议事，莫不是看上咱们的货源了？今天提前半个时辰去，看看她背地里到底在唱什么戏。腰牌收好，只要你每天把他们营地的人数、存粮和防御布局传出来，高小姐绝不会亏待你。多谢姑娘，我一定盯紧他们。周将军，你身上旧伤多，这是我特意让人配的药材。多谢高小姐好意，公主已经为臣备了药。对不起，是我不小心绊倒了。高家连平整的院子都修不起，要不
我送高小姐一副拐杖。走了。公主，公主，臣没有。我知道，少废话，走快点。高家的东西，说，他让你传什么？高小姐说，只要我每天把营地的人数、存粮和城墙进度告诉她，就给我家人1袋米。传了多少？才传了2次，求公主饶命！以后我让你看什么，你就去告诉他什么，能做到吗？能，一定能。关起来，派人盯着。公主，高如月恐怕不只是想谈虚实。他想干什么我不在乎，我只在乎他什么时候露出把柄，好让我一次收拾干净。下次他再往你身上扑，你躲远点，他那套把戏在我面前不够看。公主，铺子被砸了，全砸了。昨晚半夜来了一大帮地痞，抢走大半粮食，还在墙上写了“妖女滚出临县”。肯定是高如月干的，我去撕了他！正好，我还愁没借口动弹。公主，查到了，高如月手下一个叫赵六的地痞头子，带了30个人干的。董司去高家账房里混了2天，偷抄的银票记录拿到了吗？拿到了，赵六也交代了，高如月给他写过亲笔指令信，原件还在赵六手里。证据齐了，明天跟我去临县，当着所有人的面把高如月的皮扒下来。昨天不是被砸了吗？今天又开了，价钱还降了。这江姑娘是什么来头？这是买粮的，养狼了！别废话，买粮的往前站，不买的让道。江姐姐，听说铺子被人打砸了，太可恶了！妹妹一定帮你查个水落石出。不用查了，我已经查清楚了。查清楚了，那是谁干的？既然高小姐来了，正好大家都在，我就当着所有人的面说清楚。3天前，我的铺子被30个地痞打砸，领头的叫赵六，是高家养的打手。这是高家账房与赵六的银票往来记录：7月初3 50两，7月初6 80两，每一笔都对得上打砸的时间。这是高如月亲笔写给赵六的指令信，上面写的清清楚楚，砸铺抢粮，写上妖女滚出临县。高小姐，这是你的字迹吧？我认得这字，我给高家送货的时候见过他的手批，一模一样。这是伪造的，这是伪造的！你血口喷人！赵六已经全招了，高小姐要不要当面对质？高家不是说要照样咱们的吗？原来背地里干这种事儿，欺负一个卖平价粮的姑娘，高家算什么东西？打着汉的旗号欺压汉人，你高家跟蛮族有什么区别？别让他跑了！救救我！这木头还挺顶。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公主，招牌做好。站住！今天做得很好。
那个高如月明明是他先动手砸铺子，现在倒打一耙说我们私贩军粮通敌。他爹高洪下了通缉令，封了我们所有铺面。公主，临县的路全被驻军堵了，连只鸟都飞不出去。骂有什么用？他爹是县令，有兵有权，一张嘴能把黑的说成白的。那怎么办？难道就这么咽下去？要扳倒他们，光有赵六那点破事不够，得拿到高洪通敌的铁证。高洪跟屈赵蛮族的往来密信，一定藏在县衙书房的暗格里。今晚我亲自去摸。公主，县衙守卫森严，太冒险了。不冒险，就等着被他们扣上通敌的帽目，到时候连根据地都保不住。董司，周随呢？周将军天黑前就走了，没跟任何人说去哪儿。谁？公主，是我。高洪与屈赵蛮族的通敌密信，从他书房暗格里搜出来的，公主看看够不够？为什么不听命令？谁让你一个人去的？经过我的允许了吗？臣只是想让公主少犯一次险。嘘，快走快走！下次你再背着我做这种事，我不会再给你包扎了。臣知道。有点疼，忍住。疼吗？不疼。以后有什么事儿跟我说一声再去。两个傻子。临县的父老乡亲们，今天我江锦要当着大家的面说一件关乎每一个人性命的事。这些是你们的县令高洪写给曲赵蛮族的亲笔密信。第一封，3月初9，高洪向屈赵输送军粮3000担，换取蛮族不攻临县的承诺。你们交的赋税，为了蛮族的战。第二封，5月17，高洪将临县流民名册交给屈赵，标注了年龄和体力，名册上标了价，青壮男丁1人10两银子，卖给蛮族充当奴隶。我儿子去年被他们抓走，说是征兵，原来是卖给蛮族当奴隶的。高洪这个畜生，拿我们的命换他的荣华富贵，打死他！打死他！打死这个卖国贼！妖女造谣惑众，全是伪造的，给我拿下他！高大人，你确定要在全城百姓面前灭口？你敢动他一根头发试试？我们都看到信了，你想杀人灭口？末将不愿再为卖国贼卖命。不可能！江姐姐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都是我爹做的，求你饶了我。你算哪门子妹妹？别管这丫头了，他爹高洪才是罪魁祸首。小姐，快走！跑了？要追吗？不追，眼下有更重要的事。公主，这帮畜生搜刮了多少民脂民膏啊！到现在，
这些粮食和金银分一半给百姓，剩下的全部运回根据地。来人，把粮食和金银全部运回根据地。是。女郎万岁！女郎万岁！公主，高家的粮食和银两全部入库了，加上这半个月新来的流民，根据地现在有600多口人。600口人吃喝拉撒，老奴的算盘珠子都快拨冒烟了。别叫苦，种子和农具分下去，能翻地的翻地，能修墙的修墙，趁着天没冷，把底子打好。伤口红肿发热，什么时候开始的？不碍事，还能用。跟我走。休息3天，不准碰刀，不准上城墙。公主，城墙还差最后一段，蛮族斥候随时可能摸过来，臣不能歇。城墙塌了可以再建，你这条胳膊烂了，我拿什么给你接回去？臣死不了。你死不死不是你说了算。公主，想要自己来拿。出去。闲着也是闲着。刀鞘旧了，怕磨了公主的手。臣的手已经好多了，请公主还刀。还你！下次再不听话，我把刀扔河里。这怎么，嫌难看？不敢，臣会一直带着。那是蛮族群豪的火把，他们已经盯上这里了。公主别怕，这面墙臣来守，谁也别想跨过去一步。你左臂的伤还发着热，逞什么呢？有公主赐的暖意在，这点伤不碍事。油嘴滑舌。公主，北边30里外发现蛮族骑兵，大概100人，正冲着我们的炊烟过来，半个时辰就到。这周围全是平地，我们连城墙都没修完，一旦被他们冲散，就全完了。慌什么？100人而已，又不是主力。这块肉送上门了，我们就吞下。往北屋里有个一线天峡谷，姚记，你和周岁带上青面人去峡谷2侧山坡埋伏，今天让他们有来无回。杀过汉人，抢粮抢女人，放滚石！有埋伏！后军转前军！下地狱去排队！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这一波简直是天上掉馅饼！少抱东西，多数数。是，1匹马，87套甲，300把刀，全点清了。留你们3条狗命，回去告诉你们的主子，这块地我将紧要，谁来我灭谁！滚！脏了，明天换根新的。不换，这是公主给的，就算是血染的，也是臣的护身符。
随便你，去后勤那儿领2斤肉补补。公主，最近投奔的流民越来越多，人口破千了。这大半个月天天造房子，木料快不够了。公主，抓到个内鬼，刚才想翻墙出去，被我的人摁住了。这是从他身上搜出来的蛮族赏金令。城墙布防土50两，人数统计30两，价码开得挺高。姑奶奶饶命，图和人数我已经送出去了，我也不想啊，他们给的太多了。吃里扒外的狗东西，拖下去砍了，挂在营门口。报，北方30里外发现蛮族骑兵集结，大概300人，带着工程器械，正朝我们过来。300人，还带着工程器械，我们城墙还没修完啊！内鬼把布防图送出去了，他们肯定是冲着我们的弱点来的。公主，给臣50人，这面墙臣来守，一只苍蝇也飞不进来。他们知道了弱点，一定会死磕城墙。那臣就死磕他们，别让他们进来。还有，你注意安全。臣领命。公主让我送的肉汤，你都在这城墙上守了7天7夜了，铁打的身子也熬不住。公主呢？在后方清点备用箭矢，也3天没合眼了。替臣谢公主，告诉公主，城墙在，臣在。这是公主亲自产的，旧的卷刃了，随手换的布，试过了，不磨手。臣用着正顺手，顺手就好。今天多杀几个。姚记在，周睢在，放。踏平这道破墙，杀！擒贼先擒王。医生死了，他们乱了，放滚石！都别慌，下马，不战强攻，用盾牌顶上去。弓箭手压制。姚记，带人死守右侧，城墙缺口交给我。公主没剑了，底下的兄弟死伤过半，马上就顶不住了。慌什么？把剑分下去，只要还有一口气，就给我把手里的弓拉满。是，老奴这就去。你左臂的伤裂开了，退下来包扎。退不了，臣一退，这口子就成了绝地的坝。手不要了，手废了还能长，撑破了，公主的命就没了。臣死战不退。死！公主小心！疯了，那是真刀。伤不到筋骨，公主没事就好。枪要塌了，公主快退！退什么退？他们不是喜欢撞墙吗？那就给他们开个大门。公主这是20颗定向炸药，想不想看个大烟花？听公主的。墙撑不住了，公主快撤！不玩了，所有人退后100步。城破了，给我冲进去！公主，他们全进来了。我要的就是他们全进。准备好了吗？送他们一朵大烟花。一个不留。周睢，关门打狗。杀！
手伸过来。公主，臣身上脏。躲什么？昨晚空手夺白刃的封劲哪儿去了？这只手要是废了，以后谁替我拿刀？臣就算只剩一口气，也能替公主杀人。董司轻点伤亡，重赏守城兄弟。今天所有人吃肉。好嘞，公主。别拿，外头都在传这江姑娘是妖女，拿了她的东西要遭天谴。妖女？蛮族打来的时候，挡在最前面拼命的是谁？你们躲在后面，连石头都不敢扔的时候，是谁用命把他们挡在墙外的？公主，这几个白眼狼连夜偷了工具和粮食想跑，被我截住了。按照军法，全砍了。想走是吧？想走的拿了就走，我不拦也不追。是我们错了，我们糊涂，是我们糊涂啊！你说我是不是妖女？公主是臣见过的最好的人。算你会说话。公主，出事了！高如月没死，他投靠了曲赵蛮族的大将曲信。曲信召集了500精锐，带着攻城锤和弓箭手，扬言要踏平这里。500，他拿什么当的敲门砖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他把上个月咱们让眼线传给他的那些假防线图当成底牌献给了曲信，现在曲信的大军正奔着咱们挖好的死胡同去了。真是送上门的好鱼儿。既然他们想钻套，那就关门打狗。臣不会让他们靠近公主一步。江姐，你让我跪在泥地里被人踩碎了不摇，今天我要让你跪在我面前，一根一根把打飘你的手指。曲将军，这便是从他们内部拿到的防线弱点图，南侧是一条狭长的死角，根本没有伏兵，城墙也薄得像张纸。好，有此图在手，500精锐足以把他们碾成肉泥。全军听令，集中兵力，强攻南墙。江姐，你死定了！公主料事如神，高如月这蠢货真把咱们故意喂给他的假图当成宝了。他自以为捏住了我们的死穴，却不知道图上画的生门，地下全埋着铁麒麟。这块风水宝地，可是我为他们量身打造的死胡同。南墙的诱饵布好了吗？安排了20个脚程快的兄弟，告诉他们，跑得越狼狈越好，把鱼全部放进网。汉人崩溃了，这圈果然是个摆设，给我冲进去！给我杀！抓住那个妖女，我要亲自剥了她的皮！公主，他们全进来了，一个都没落。真是一群听话的乖狗。左翼
右翼准备。周睢，臣在。打完这一仗，我请你喝酒。臣等公主的酒。关门打狗！中计了！快，全军后队转前队，退出这条死路！快！现在想走，门儿都没有。怎么会这样？那防线图明明是真的。周睢，关门打狗，一个不留。公主小心！公主，臣在你身后。我没给自己留退路，你也别想退，杀出去！抓住你了！该死，我怎么会败？老实点。江姐姐，我错了，都是曲信逼我的，我不想死，求求你饶我一条狗命！你带着500人来踩我的时候，可不是这副嘴脸。我给你当牛做马，我高家在外面还有暗藏，全给你，只要你放过我。我这个人有洁癖，不收带血的烂气。姚记，把他们2个绑了，明天一早带回根据地，让全城的兄弟认认脸。是。你们这群蠢货，真以为她是什么活菩萨？她是燕国的亡国公主，蛮族不会放过她，燕国的大皇子也不会放过她。跟着她，你们迟早被诛九族。你们跟着一个亡国公主，全都是死路一条。她救不了你们，她连自己都救不了。闭嘴！老汉一家快饿死的时候，是公主给的饭，管他什么身份，我这条老命就是公主的。我们都是公主救的，我们相信公主。想去哪儿？我江锦站在这里，谁敢说跟着我的人没有前途？包括你，谁敢轻便他半句，我就割了谁的舌头。拖下去，砍了！白天，公主为了维护臣，折了自己千金之躯的清誉，臣万死难报。你觉得我白天是在演戏？这是……你以为绳子断了就可以退缩不管我了？我告诉你，断了我也能给你接回来。臣绝不退半步。有刺客！公主，写了什么？燕国的人找上门了，上面盖着大皇子江纯的印。大皇子，他不是退守4州了吗？这是一封以先帝名义发出的召集令，要求燕国移民归顺于他。他想拿这封召集令吞了这座城。若是强行兼并，臣便替公主守住这道门。用不着硬拼，我倒要看看他派了什么人来唱戏。老臣崔允奉先帝遗命迎锦阳公主。是崔大人，
先帝最信任的近臣，请公主接旨。崔大人一路辛苦，既然是先帝遗命，那就当着全城将士的面吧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皇长子江纯人品贵重，必能克成大统。今着大皇子成绩大宝，号令天下兵马，景阳公主江锦当即刻交出兵权，归顺正统。交出兵权，算盘打得真响。景阳公主江锦勾结蛮族，倒行逆施，更甚者，弑父谋罪不容诛。弑父，公主怎么会做这种事？诸位，遗诏在此，跟随逆贼便是从贼，大皇子才是正统。你一个老东西，拿着一张来路不明的破纸就敢搅事儿？蛮族杀你全家的时候，大皇子派一个兵来救过你吗？我江锦勾结蛮族，弑父谋反。好，我不辩解，我只问一句：大皇子占据四周，坐拥10万兵马，定阳城被围时，他在哪里？我只知道，我脚下这片土地是我一刀一枪打下来的，我身后的这些人是我从蛮族刀下救回来的。他江纯做过什么？你这乱臣贼子，巧言令色！来人，你们都瞎了吗？还不快将这逆贼拿下！崔大人忧国忧民，真是让人敬佩。来人，将崔大人请下去，务必好好招待，莫要怠慢了朝廷派来的贵客。公主，营外有一支被打散的燕国残部求见，领头的是宗室远亲云承轩。末将云承轩带残部37人，请求归附。大皇子在四周招兵买马，你们是正规军，为何不去投奔他，反而来找我这个被骂作妖女的人？定阳城破那天，大皇子带着亲兵先跑了，我们这帮兄弟在北地死战，他管过我们死活吗？我这帮兄弟宁可饿死，也绝不给蛮狗当奴隶。我们要找个能带我们杀蛮子的人。骨气不能当饭吃，我这里不养闲人，你能干什么？能打，只要你敢带我们杀蛮子，这条命就是你的。我这儿的规矩，军令如山，不听话的直接砍了。敢留吗？末将遵命。好，既然不怕死，那就留下吧。对了，论辈分，这小子该叫我一声姑姑。不过军中不讲那套，先编入战斗序列再说。姑姑，那感情好，跟着自家人打仗更踏实。别贫，先去领装备。你叫什么？小人穆青。你这双手不像是握惯了刀的。回公主，小人本是种地的，战乱一来被裹进军中，拿了3年刀。种地的好，这地方缺的不只是兵，还缺能种出粮食的人。等安顿下来，我对你另有安排。公主，大皇子一计不成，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这封破纸只是试探，试探我们到底听不听话。他远在四周，想要吞下我们，必然要借兵。公主，派往北方的赤头拼死送回情报，大皇子的使者进了取赵蛮族的大营。好啊，为了除掉我，连杀父仇人都能合作。你身上旧伤还没好全，回去歇着吧。大皇子既然勾结了屈赵，营地随时可能有变，臣不累。这里是根据地中心，外头全是暗哨，用不着你整夜处在门外。臣领命，但臣的营帐离此太远，若有突发事况，臣怕救援不及。臣就在门口睡。你这倔脾气，随你便吧，别冻着就行。只要臣还在，谁也休想靠近公主半步。这傻木头，还真就在风口里守了一夜。好好歇着吧。多谢公主赐意，臣受之有愧。一件衣服而已。崔大人，昨晚想了一宿，该雕底了吧？昨晚的密报，大皇子的使者已经进了取昭大营。公主，老臣也不再隐瞒了，大皇子确实与取昭达成了密约。他倒真舍得引狼入室。
不仅如此，曲昭单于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据说还调了麾下第一猛将统领此战。第一猛将，好大的阵仗，我倒要看看他的骨头有多硬。报！北方急界，大皇子与屈昭的联军已经开拔，正朝我们逼近。报！南方传来消息，焦族大军已在定阳集结，似乎要对四周动手。好啊，联军压境，南边还有焦族虎视眈眈，这天下的人都冲着我来了。不管来多少人，臣定将他们斩于阵前。这不是意气用事的时候，这盘棋得重新下。联军兵力约1500人，远超我们守军，还有曲昭的猛将统领，此战极其凶险。臣有一个计划，由臣假装叛逃，带伪造的城防图打入联军内部。假装叛逃，这无异于羊入虎口。只有取得他们的信任，臣才能在关键时刻制造混乱，给城内争取生机。不行，公主，敌我悬殊，这是唯一的破局之法。你真当敌军将领是蠢货，凭一张假图就能骗过他们？你这是去送死！让臣去，遗诏上的罪名，臣一人扛。臣会对外宣称，是臣蒙蔽了公主，所有的罪责皆由臣承担。只要公主还在，燕国就有希望。我的希望不需要你拿命去换，此事作罢，立刻退下。公主不会同意的，但联军明日就到，没有人从内部搅乱他们的阵调，称守无中。对不起，公主，这是臣最后一次抗命。周将军，北面防线我不放心，带我去看看。是，末将只有带路。这段交给我巡，你去把东面的哨也查一遍，半个时辰后回来换考。可是将军，公主吩咐过，我是全营最高武将，我的命令，你听不听？是，末将这就去。刀从来不离他的身，怎么会在这里？空了，他带走了我的军功匕首，他拿我的匕首去当投诚的信物了。周虽，周虽，这是军令，你给我回来！公主，深更半夜，您这是要去哪儿？周虽跑了，他去投敌营了。什么？公主，您不能一个人去追。营地你给我看好，没我的命令，谁也不准乱动。周虽，你到底在搞什么名堂？驾，快点！周虽，这是军令，你给我滚回来！凭什么？凭什么你每次都要去送死？周大将军，你可是那妖女身边最忠心的狗，怎么今天一个人跑到我联军大营来了？将军勾结蛮族，弑父谋反，臣乃燕国将领，怎能一直为逆贼卖命？哼，说的倒好听，全天下都知道你跟他形影不离，你现在跑来说弃暗投明，当我3岁小孩？良禽择木而栖，臣被蒙蔽多时，如今幡然，只要大皇子能赦免臣之前的罪责，臣愿效犬马之劳。空口无凭，你拿什么证明你的诚意？这是城防兵力图，这把匕首是妖女江锦的贴身信物，臣趁她熟睡时盗出，特来献给将军。好利的一把刀，这防图画的倒是详细，
不过许兆的贺连伯将军明日便率主力抵达，你若真心投诚，等贺连伯到了，他自会亲自考验你。贺连将军威名赫赫，臣愿听凭差遣。哼，很好。既然你这么想将功赎垢，明日攻城，你打头阵，敢不敢？遵命。对不起，公主，臣只能抗命了。只要能为你换来一线生机，臣这条命就算交代在这里也值了。公主，四面城墙的滚石和栏目已经备齐，只是说。联军大营就在10里外，明日肯定会强攻。周将军不在，将士们心里都没底。周将军孤身入敌营，这完全是去送死啊！他不在，这城就不守了。末将不敢，只是敌众我寡，没有周将军在前线压阵，弟兄们怕是撑不住2轮冲锋。把剩下的12枚定向炸料全埋在南墙缺口处，最后的爆破箭全部分发给箭楼的神枪手，告诉兄弟们，城破就是死，谁也救不了他们。想活命，就自己把手里的刀握紧。末将领命。公主，老奴有罪，老奴实在不敢再藏了。联军明天才打过来，你现在就吓破胆了？不是，大皇子那本伪造的遗诏，老奴手里有铁证能破。既然有铁证，崔允带遗诏来那天，你为什么不说？老奴贪生怕死，老奴有罪。要是公主您顶不住大皇子，老奴只要把这东西献上去，或者偷偷卖了，还能换条活路。可如今城都要破了，周将军也去送死了，老奴要是再不拿出来，就全完了呀！这是燕国的传国玉玺，先帝驾崩时，老奴就在跟前，大皇子连印玺都没拿到，那遗诏上的印定是用萝卜丝刻的。好得很。这种翻盘的底牌，亏你能藏到现在。江纯，你泼我的脏水，明天我就当着天下人的面，让你全咽回去。来人，传令全军，连夜加固城防，弓箭手全部上城楼待命。天亮之前，所有人各就各位。公主，联军开始列阵了。许兆的第一梦将来了。公主，你看前面。这就是本将给你的打头阵，你不是要将功赎罪吗？去，让那妖女开城投降！妖女将军，你弑父谋反，大逆不道，立刻交出兵权，否则我现在就活剐了你这条忠狗！公主，别管臣，放箭，守住城！城下的燕国旧部，都给我睁大眼睛看清楚，这是什么？那是传国玉玺，怎么会在他手里？大皇子江纯用萝卜丝印印玺，随便写了一份狗屁不通的遗诏，就把你们全骗了。先帝在定阳被刺杀时，城池已破。他什么时候写的遗诏？谁见过？谁能证明？江纯占据4州，不思复国，反而勾结取诏。你们堂堂燕国男儿，难道要被一个骗子驱使，来给异族当替死鬼吗？拔刀！谁敢抗命，当场格杀！先把这废狗的头给我砍了祭旗！
燕国就不听令，大皇子通敌叛国，随我杀蛮贼！好一招釜底抽薪！传令下去，本部兵马原地待命，先等他们狗咬狗。众将军被围住了，快放箭掩护！掩护个屁！公主，回去！拿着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不许死。臣遵命。公主千金之躯，不该涉险。闭嘴！都这个时候了，没空说废话，杀出去！放箭，掩护公主！姑姑，我来了！挡我路的都让开！将军，前锋乱了，燕国旧部全反了。局势已定，撤，保存本部兵马。不救前锋了，废物没资格让我救。别杀了，投降！我们投降！兵器全扔了，谁敢藏刀，老子直接剁了喂狗！姑姑，我砍了20多个，回去能加几个鸡腿？记账上，回去再算。臣抗命毒入敌营，请公主降罪。拿我的东西去换命，你问过我了吗？臣知罪。既然你这么喜欢这把刀，现在正是赏你了。但你给我听好，从今天起，它只能用来杀敌，绝不许再用来当你的投名状。听懂了吗？臣遵命。走，回城。愿为公主效死！老臣瞎了眼，险些连累燕国最后的血脉。公主若是心中有气，就砍了老臣的脑袋祭旗！杀了你，谁来给我整理情报？你在先帝身边多年，许昭的旧情报你还记得多少？老臣虽年迈，但许昭各部的将领兵力驻地还记得七七八八。好，把你知道的全写出来，尤其是那个叫赫连勃的。老天有眼，这批归顺的兄弟质量真高啊！公主，臣自己来就行。3天不准下床。臣的伤，你的伤我说了算。再敢背着我去送死，我就拿铁链把你拴在帐篷里。听懂了吗？臣奉命。只守不攻，迟早被耗死。我们要主动拿下一座真正的城池，这座城才是真正的根据地。里应外合，一夜拿下。公主，歌凤驻扎了屈赵的守军，城池坚固，硬攻必然死伤惨重。报！南方传来消息，焦族大军已围攻四周，大皇子向焦族求和未果，四周危在旦夕。焦族若是拿下四周，下一个目标必然北上，矛头直指我们。那就更要尽快拿下歌凤。我们需要更厚的城墙和纵深。我不是让你在床上躺3天吗？打歌凤需要有人趁夜摸进去开城门。臣请战。里应外合，关键在这道门。周睢和云承轩先混进去，干掉门口的守卫，打开城门。主力在城外5里处待命，见信号就冲。门栓包在我身上，
入城后先找守卫换班的剑秀下手，动静越小越好。臣明白。姚记，你带弓箭手走东面山坡，等城门一开，立刻封锁东西两条道，防止守军集结反扑。末将领命。蛮子的衣服可真难闻。少说话，走。全军出发，西面一切火把，到了城外5里处，所有人下马等信号。开门，锁扣卡死了，门钥匙推不出来。一掰。给我开！杀进去，一个不留。挡我路的都让开！哪来的贼军？给我拦住他们！公主当心左侧！这天下大乱，无人护你们周全，我江景来护。从今天起，这里不再是屈赵人的割凤县，这里是凤城。凤城！凤城！公主，我们终于有立足之地了。这是我们的城。报！曲赵方向发现大规模骑兵调动，正朝我们逼近。来得好，没有云梯，没有攻城锤，全是轻骑兵。公主，老臣记得曲赵的规矩，每逢边境驻地丢失，他们便会调动周边兵马进行一轮大换防，借机向对手示威施压。这不是来攻城的，这是大军开拔前的前战探路，敌人的主力要来了。既然人家连打前战的都派来了，咱们就得摸清底细。去查后面的大军是谁带队，多少人马，什么时候能到？公主，老汉种了一辈子地，没见过长得这么快、穗子这么沉的麦子，这产量起码是寻常作物的5倍。产量跟得上就行，这是祖上传下来的种子，别声张，让大家抓紧把剩下的地都种上。有这神种，凤城再也不用饿肚子了。老汉这就去安排。姑姑，外头那些蛮子天天瞎转悠，什么时候让我去砍几个？马上了，从今天起，正式成立骑兵营。这支队伍必须比曲招的马跑得更快，刀更利。姑姑放心，只要有肉吃，我保管把这帮新兵蛋子练得像狼一样。人都到齐了，回公主，37个，都是从各地逃过来的，有几个以前还跟着男人上过战场。城里的男丁不够用了，守城不光是男人的事，你们能拿刀就有资格上墙。从今天起，组建女兵营，归你带，弓箭、长刀、巡逻值守，按正规军的标准来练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都听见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们不再是流民，是凤城的兵。谁要是怕死，现在就滚！公主，根据老臣对曲赵军务的了解，他们的巡逻队每隔3天会进行一次小规模轮换。明天正逢他们交接防备最为空虚。昨天的账还没算，既然他们在我们门口换防耀武扬威，那就拿他们的新兵开刀。骑兵营的马喂饱了吗？随时可以出城。好，明晚让云承轩带人出去，给我打一场漂亮的伏击战。这鬼地方连个鸟都没有，换防真是个苦差事。姑姑说的没错，这帮孙子果然放松了警惕。
兄弟们，让这帮蛮狗看看什么叫奉承的刀！有埋伏！挡我路的都让开！姑姑，幸不辱命，30个巡逻兵一个没跑掉，战马全拉回来了。干得不错，骑兵连这把刀算是在屈昭身上开出个口子。姑姑，我这算不算立了大功？今晚能加几个鸡？加什么鸡腿？这帮人穷的叮当响，30个人凑不出10个铜板，连买盐的钱都不够。老董，你掉钱眼里了？外头那些战马不值钱？行了，董司，带他去后勤领肉，今天兵连加餐。得嘞，多谢姑姑。赫连博，又是他。公主，上面写了什么？屈诏单于急令，赫连博率精锐3000，限15日内南下凤城。怎么了？丁阳城破那人，就是他领兵攻下的皇城，先帝也是死于他刀下。此人用兵如水，最善围困。他若率3000精锐抵达，凤城危矣。15天，那就让他来。既然他善于围城，那我就让他连城墙都摸不到。这一仗，我要让这座城变成他的坟场。这里，哥斯关口是赫连博大军南下的必经咽喉，拿下他，我们就等于在他脖子上架了一把刀，断其咽喉，乱其阵脚。赫连博兵力再多，也不得不分兵应对，围城之势自破。给你500骑兵，敢不敢在我主力到达之前撕开这个口子？姑姑瞧好吧，别说一个关口，就是刀山火海，我也给他踏平了。周绥，你率步兵主力随后接应，巩固防线。臣遵命。来者何人？哈哈哈，要你命的人！放箭！快放箭！挡我者死！兄弟们，冲！都住手！怎么了，青瓷姑娘？大家还等着水做饭呢。别喝了，有人在水井里下毒。为什么不让打水？想渴死我们吗？刚打完胜仗就把水断了，这是什么道理？都安静！井水里被人下了毒，谁喝谁死。不让你们打水，是为了保住你们的命。情况如何？所有公用井都封了，但城中储水只够用3天，百姓已经开始恐慌了。公主，查了巡逻记录，过去1天除了我们自己人，只有几波刚从南边来的流民靠近过几口主井。南边，焦族还真是迫不及待，把人带过来，一个不漏，我要亲自问话。是。说，谁派你们来的？焦族还让你们干了什么？大人饶命，我们真是逃难来的，我们比谁都恨焦族。下毒用的毒药是南边湿地才有的罕见毒草，是焦族的独门东西。你们2天前从南边来，一个上午就分别靠近了3口不同的井，巧合太多就不是巧合。说吧，你们的上线是谁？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我看他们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公主，让末将用刑吧。他们受过训练，用刑只会让他们成为烈士。怎么样，招了吗？嘴很硬，但可以肯定，他们不是单独行动。那怎么办？一直关着也不是办法，其他流民会不安的。下毒不是目的，乱起来才是。焦族想让我们把精力都耗在抓内鬼上，让我们猜忌每一个新来的人。等我们内耗的差不多了，他们的大军就该到了。所以，这些嫌疑人是诱饵。没错，
既然是诱饵，那就该好好利用。洛青瓷，明天一早你公开宣布他们嫌疑洗清，放了他们，再给些口粮当做赔罪。放了，公主，他们就是细作啊。周睢，挑几个最精锐的人，从他们被放出帐篷的那一刻起，给我盯住。他们见的每一个人，说的每一句话，扔的每一片垃圾，我都要知道。焦族以为自己撒下了网，我就要顺着这条鱼线，把钓鱼的人给揪住。城里查了严，我好不容易才脱身，这是城防的缺口图，快送回南边。做得好，大单于不会亏待你。哼，大单于亏不亏待他不知道，但我知道，公主肯定不会亏待你的。你们不是放了我吗？蠢货，放了你才能顺藤摸瓜把你背后的主子揪出来，带走。梅老板，你这商队里混进了焦族的细作，你这领队的怎么当的？公主冥界，这人是在半路上非要大伙结伴的，我真不知道他是焦族的暗桩啊！南方现在到底是什么局势，值得焦族费这么大心思来摸我的底？南方的路彻底断了，焦族的大军把四周围得像个铁腿，连只鸟都飞不出去了。大皇子那边估计撑不过这个月了。四周若是破了，大皇子的10万军民就会尽归焦族，他们下一个目标必然是北上凤城。难怪急着往我这里安插细作，这是提前来探路的。梅老板，细作的事我不追究，这批上等的精盐换你商队里所有的布帛、棉花和随行的流民，换不换？换，倾家荡产也换。公主这手笔，凤城是要发大财啊！发财了，发财了！有了这批过冬物资，咱们还能再招2000流民。粮草人口都要抓紧，焦族的刀快架到我们脖子上。你怎么总知道我冷了？风向变了，这南风刮的确实够了。四周那边，大皇子若是真撑不住，我们就成了一座孤城。只要臣还在，就算天塌下了，这凤城也定护公主周全。光靠手是不够的，我们还得有更强的底牌。空间里的那扇铁门裂缝已经很大了，今天晚上必须把它彻底冲开。赫连博的3000精锐随时会到，凤城这点兵力根本守不住，我需要更强的底牌，更强的武器。这扇门自从上次大战后就一直在这里，每次精神力耗尽，门上的裂缝就会多一丝。门后面一定是我现在最需要的东西。就差一点，就差最后一点了。公主，我没事，只是精神力透支了。公主，凡事有臣在，不要再这样损耗自己。我知道，但我们的底牌永远不够多。报！南方急报！焦族大军连破四周外围3座城池，四周城已被合围。大皇子连发3封求和书，全被焦族退了回来。外围3城全丢了，焦族这是要把四周活活困死啊！大皇子手里还有10万兵马，怎么连外围都守不住？四周撑不了多久了，一旦大皇子顶不住，10万军民就会成为焦族手里的筹码。报！北方发现屈赵大军集结，由赫连博亲自统领，3000精锐正向凤城开剁，预计5日内抵达。5日，比预想的快了整整10天。他不会急攻，定阳城破那次，他就是先围城3月，断水断粮，等城中人心溃散，再一击致命。那就不能给他等的机会，传令下去，坚壁清野，所有城外物资1粒米都不能留给他们。如果这一次守不住，怎么办？守得住。
妇女组去东边搬箭矢，老人组把粮草全部运进内城，孩子立刻送进地窖，动作快！洛姑娘，听说曲昭来了3000精锐，咱们这点人真的能行吗？蛮子杀进城的时候，可不会听你在这哭惨，不想被当成两脚羊，就去拿刀。怕死算什么男人？女兵营的，这面墙我们自己守。所有人听着，我们是凤城的人，一步都不退。34、35、36。公主，定襄炸药也就剩12枚了，曲昭可是来了3000精锐，咱们这点残甲百千只够塞牙缝的呀。把这36支箭钉在关键的工程器械上，能拖住他们，但确实不够。空间里的那扇门已经布满裂缝，必须再试一次。哎呦，公主，您怎么流血了？没事。董司，按我的单子把弹药分发下去，南门12支，东门8支，绝不能出差。老奴亲自去送。公主，南方有动静了，大批骑兵！步兵推盾，骑兵护翼，连个破绽都不漏。定阳城破那天，他的大旗也是这样。定阳是定阳，凤城是凤城，今天他的旗会倒在这里。全军备战！周绥，丧家之犬，你莫非只会躲在一个女人的背后？定阳城破那天，你像条狗一样被我踩在脚下，今天这破城也保不住你。原来曲昭第一猛将，打仗全靠一张嘴。射过去！公主，东门遇袭，有曲昭兵摸上来了，末将带人去支援。慌什么？站住！可是东门，主将在这里喊话，却在最远的东门开打，哪有这么用兵的？是杨公，他在试探我们的兵力分布和守城火力。没错，传令东门只用石头和滚木，一支爆破箭都不许放，让他白猜。3日不降，屠城，好大的口气！赫连博，想进来，先问问我手里的弩答不答应？将军，东门那边试探过了，汉人只扔石头，连支像样的冷箭都没放，根本摸不清他们的底细。用兵沉稳，不上圈套。这个女人比4周那个投降的废物强10倍。将军，那咱们还要按原计划强攻吗？弟兄们都等不及要见血了。不攻，他既然备足了火器等我们上钩，我偏不打。不攻，那这城怎么破？传令下去，大军散开，四面扎营，把这凤城给我围住，一只苍蝇都别放出去，我要活活耗死他。城里的汉狗听着，再当缩头乌龟，连树皮都不留给你们啃！有种出来跟爷爷比划比划！姑姑，这帮孙子在咱们眼皮底下窝摸一上午了，让我带兄弟们去劈了他。他在射程边缘挑衅，就是在试探我们敢不敢出城。既然他过来了，云承轩，开侧门。得嘞。还真敢出来，给我应战！挡我路的都让开！将军，先锋官贪功冒进，折了300弟兄，末将愿领罚。我们要不要冲上去把他们咬住？死得好，不让他死，你们怎么会知道凤城这块骨头有多硬？
防守滴水不漏，马战的冲击力更是整个北方罕见。将军，那咱们还打不打？打个屁！传令下去，大营再往后退5里，在他们的射程之外彻底扎死营盘，一只苍蝇都别放进去。姑姑，300个人杀得干干净净，今晚鸡腿是不是得翻倍？去后勤领双份。他连折了先锋将领都不动怒，甚至借机退到绝对安全的距离之外扎营。他不给我们在城下乱战和偷袭的机会了。围城最怕的不是莽夫，而是主将沉得住气。在哥斯门口奏效了，守军连日袭扰粮道，逼得他分兵500回防，否则今日这铁桶阵只会压得更死。即便如此，他依然在切断我们和外界的一切联系，想用这座城活活耗死我们。耗死我们，那就看看到底是谁的命更长。赫连勃以为退后5里就能安稳扎营，但他大军的粮草囤积点防线拉得太长了。他这是诱饵，以他的用兵之道，粮草周围必定埋伏了重兵，就等我们上钩。怕什么？就算是刀山火海，我也能趟出条路来。姑姑，给我200骑兵，我今晚就把他的粮草烧个精光，断了粮，看他还拿什么耗。去可以，但必须速战速决，带足火油，只放火，绝不恋战。得嘞。活着回来，我给你烤兔子。说话算数，今晚这把火，我保证烧得比太阳还亮。得手了。干脆利落，他们全身而退了。开侧门，接应将士回城。这把火烧得漂亮。将军，咱们过冬的粮草被烧了一大半，这围城之计怕是拖不下去了。耗不下去，那就不耗了。汉人这是在逼我跟他们拼命。既然他们这么急着找死，成全他们，传令全军把剩下的口粮全部分发下去，饱餐一顿，推上攻城锤和云梯，黎明时分不惜一切代价给我强攻凤城。昨晚烧我粮草，今日逼迫此城，先登城者上千军。想用人命填平凤城，也得看你的骨头够不够硬。公主神威，放箭，砸滚石！他们疯了，连阵型都不要了，这是在拿人命消耗我们的弹药。那就杀到他们清醒为止。哪儿来的黄毛丫头，还不滚开受死！臭娘们儿！想拿姑奶奶当两脚牙？下辈子吧！女兵连，给我死守这里！8、9、10。各段城墙的损失都清点了，姚苏受了轻伤，双将顶住了东面，但滚石已经耗尽，爆破剑只剩最后10支。外面的动静没停，不出半个时辰，他们就会发动夜袭。没有退路，只剩最后一张底牌。守好门，谁也不许放走。时间不够了，焦族在南边盯着，许昭在城外发疯。今天这扇门必须碎。
周将军，南门快被撞开了，南墙也塌了一角，弟兄们顶不住了。顶不住也得顶，没有公主的命令，谁也不许踏进这里半步。没时间了，给我开！想过去，先从老子尸体上踏过去，一步不退，身后就是我们的城，退一步就完了。汉狗死绝了，杀进去抢粮。公主，这到底是个什么铁疙瘩？周水，让你的人全退开！公主，敌军就在眼前，撤开防线缺口就失守了。防线？今晚这个铁疙瘩就是凤城的防线。他们不是喜欢撞门吗？这烟花，我让他们一次看个……哈哈哈哈！汉狗没招了，推个破铁管子出来吓唬谁呢？给我冲！周随，让开！周水，想看烟花吗？臣拭目以待。若是当年定阳城有此等神兵，先帝或许就不会。过去的改变不了，但这3门火炮能保住现在的凤城。挑几个手最稳的兄弟过来。看清楚了，先装弹，再转动这个轮盘调整仰角，瞄准人最多的地方，最后点火。火一点，手绝对不能抖。记住了吗？公主放心，有了这铁疙瘩，明天叫蛮子有来无回。将军，昨晚南门突然响起天雷巨响，死伤惨重，弟兄们都说是妖术，不敢再攻了。什么天雷妖术？不过是汉人的障眼法。传我军令，全军集结，发起总攻。今日不踏平凤城，所有人提头来见。先不。公主，敌兵已经进入100步射程了，再放近点。80步。点火！这是把天上的雷公请下来了吗？有此等神兵，天下何城不可破？愣着干什么？继续装弹，照着人多的地方轰！天发，老天爷发怒了，快跑啊！将军，弟兄们顶不住这天雷，饿吧！撤个屁！这世上没有天罚，不过是汉人的奇技妖苗。只要冲到城墙底下，这铁疙瘩就成了废物。谁敢后退半步，杀无赦！给我顶上去！好个将军！周随，开城门，收网。臣遵命。姑姑的炮仗放完了，该轮到咱们上场了。兄弟们，随我冲翻这群人！奉承所属，一个不留。
不打了，这仗没法打。就算全军覆没，我也要拉那妖女垫背。亲卫队，随我强登城墙！周水，这凤城的城墙倒是比定阳城的皇宫好爬得多。只要我站在这儿，你半步也跨不过去。大话谁都会说，定阳城破那日你没能挡住我，今天你拿什么挡？今天不一样，哪里不一样？这个，我说了，今天不一样，今天有人在背后护着我。发财了！上千匹战马，满地的铁甲，这位赫连将军真是慷慨呀！做了他，就是他带人围城，想捂死我们！看他的命！我知道你们恨不得生啖其肉，杀了这位屈赵第一猛将，确实解气。要杀便杀，我不怕死。想死，我偏不让你死。你敢辱我，大单于绝对不会放过你。杀了你，屈舍换个主将还会再来，但活着的将军比一颗人头值钱多了。留着你，我要让屈舍大单于拿足够的粮草来赎。从今天起，这里不再是无名之城，凤城正式建立。这面旗只许进，不许退。公主，这杯酒，我替天下女人敬你。别代表天下了，先代表你自己。跟着公主这一路，值了。路还长着呢，干！公主，臣说到做到了。姑姑，我今天弄了20多个蛮子。好样的，去后勤再领20只鸡腿，管饱。得嘞，跟着姑姑就是有肉吃。说好的酒，今天补上，一滴都不许来。臣奉命。等以后不打仗了，我想吃烤兔子。兔子，臣记下了。老天爷，这趟居然拉来了1000身棉花！公主，咱们凤城5000口人过冬的衣物全有着落了。梅老板，这趟辛苦，凤城能这么快缓过气，多亏了你的上队。江姑娘说笑了，您击溃屈赵大军的消息传遍了北方，现在流民都认准了凤城这块宝贝。江姑娘，这是好消息，但南边出大事了。四周，南方骄族的重兵把四周围得像个铁桶，外面的人进不去，里面的人出不出。大皇子还能撑多久？估计撑不过这个月。大皇子若是完了，那骄族的大军随时都会北上啊。四周一旦陷落，大皇子的10万军民就会变成骄族手里最锋利的刀。江姑娘，南方的路全被骄族大军封死了，大皇子的四周恐怕撑不住了。
公主，南方急报，大皇子他说，大皇子开城投降了，四周10万居民一夜之间全归了焦族。完了，四周一破，南方再无屏障了。10万军民不战特降，江纯，你可真大方。大皇子怎么能降呀？王爷一交，那10万百姓该怎么活呀？这个软骨头，他手里还有10万兵马，凭什么不打？把兄弟们送给满狗当口粮吗？崔大人，哭能把10万军民哭回来吗？活着的人不能为死了的心陪葬。公主，四都没了，整个燕国就只剩我们了。焦族下一个肯定会吃掉凤城。吃掉凤城，那也得看他们有没有这副好牙拼。焦族吞了4州，实力暴涨，北方的曲赵肯定坐不住。这2头饿狼迟早要咬起，他们一咬，凤城的机会就来了。传令全军，即刻起，全城备战。公主，城中的粮草和器械已经重新盘点，随时可以迎战。周帅，从今天起，这片土地上，燕国只剩这一面旗了。只要公主还在，这面旗就永远不会倒。臣就是粉身碎骨，也会替公主撑着这根旗杆。我不需要你粉身碎骨，我要你活着陪我走到最后。看来有人比我们更着急。是焦族的旗帜，他们派人来了。大单于听闻凤城之主击退了曲赵第一猛将，十分赞赏，特派鄙人前来，邀请江姑娘前往武沁，共商天下大事。共商大事？大皇子刚在4州投降，你们大单于转头就来请我们公主，安的什么心？大单于还说凤城很好，但如果凤城的主人不愿意来谈，南方的路虽然难走，但大单于的铁骑也不介意亲自来凤城走一趟。有意思，既然是大单于的邀请，我若是不去，岂不是显得凤城怕了？姚 C， 带使者下去休息，好好招待。是。公主，焦族绝不会无缘无故示好。4州刚破，他们就急着抛出诱饵，这分明是个想一口吞掉凤城的陷阱。陷阱又如何？焦族吞了4州，吃撑了，现在急需时间消化。他若真有余力立刻打凤城，来的就不是使者，而是铁骑了。我要亲自去看看，他们到底在怕什么，又能拿出什么筹码。臣跟公主一起去，就算是龙潭虎穴，臣也替公主杀出一条血路。起来，凤城刚稳住，必须有人镇守。你若跟我去了，谁来镇着这群流民和降兵？这次去谈判是攻心，不是拼刀子，用不着你替我送路。公主，那个使者带来的人不老实，那个随从在城里到处乱转，眼睛跟做贼似的，分明是在清点我们的兵力和城防。让他看。公主，那是我们的底牌，怎么能随便让焦族看去？就是要让他看清楚，我们城墙有多厚，火气有多猛。我要让焦族的大单于明白，凤城不是大皇子那种随便捏的软柿子，想吃我，得看他的牙口够不够硬。大单于仰慕凤城兵威，特奉上国书，
愿与江姑娘共商天下大计。既然是商讨天下大计，总该有点诚意。那是自然。大单于还备了一份厚礼，作为给凤城之主的见面礼。这是大皇子伪造的那方假印。大皇子他被教族杀了！蛮狗，你们竟敢杀我燕卓皇族！大单于说，四周的主人已经用不上这个东西了。周族，松开！回去告诉你们大单于，这个礼我收了。公主，这是明目张胆的威胁。他们杀了大皇子，把这块假印送来，是在警告我们，下一个死的就是你。不，若真是来灭凤城的，送来的就是3万火骑的战书，而不是这方王印。而且他们可能还不知道这是个假印。那他们的目的是什么？蛟族吞了4周，吃得太撑，急需时间消化。而他们北面的去赵，绝不会看着蛟族一家独大。凤城正好卡住他们2家中间。蛟族大单于送王印来，是想安抚我，甚至拉拢我，让我不要在这个时候和曲昭联手去咬他。他们把公主当成了一颗可以随意摆弄的棋子。棋子？他们以为送个假印就能稳住我。既然这盘棋已经下到了这步田地，我要做的是那个握着棋子的人。周旋，从今天起，燕国不再是一个死去的名字。臣誓死追随。蛟族使者走了3天了，他回去复命之后，大单于一定会有下一步行动。公主，蛟族吞了4周10万市民，胃口撑得太大，短时间内无力再发动大规模进攻。他吃不动我，但曲昭呢？曲昭丢了赫连伯，又被我们烧了粮草，大单于的脸面挂不住。公主的意思是，曲昭会趁蛟族消化4周的时候，先对我们下手。不，曲昭不会打我，赫连伯在我手里，曲昭投鼠忌虫。而蛟族刚吃下4周就急着北破，曲昭最恨的不是我，是蛟族，所以他们2家会先咬起来。不是会，战了4周，等于在曲昭的腹地插了一把刀，要肉让步，要么拔刀反击，不管他们怎么选，凤城都有时间喘口气。等他们两败俱伤的时候，就是我们收网的时候。公主英明，只是牢里那位赫连将军已经关了半个多月了，公主打算如何处置？他的事我亲自处理。凤城的女主人亲自来送饭，赫连某受宠若惊。听说你这几天一直在跟狱卒打听外面的战况。关在笼子里的人总想知道外面的天塌了没有。天还没塌，不过你们去招大单徐的脸快要撑不住了。蛟族动手了？还没有，但蛟族的大单于向曲昭索要北方3城，你觉得你们大单于会答应吗？不会，他宁可死，也不会割地。那就是要打了。你来这里，不是为了告诉我这些。我来问你一个问题，你在曲昭打了20年仗，你觉得曲昭大单于值得你为他死吗？定阳城破那天，你替他攻下了皇城，4周之战，他把你扔在凤城当弃子，你被困在这里半个月，他连一个使者都没派来问过你的死活。你相信什么？我不杀你，也不卖你，但你要是愿意为凤城做事，我可以给你一个选择。什么选择？不做笼中废人，不做任何人的弃子。汤凉了就不好喝了，我过几天会再过来。公主，公主，大丰收啊！
这神种长得太快了，亩产是过去的好几倍，咱们凤城的粮仓都快装不下了。装不下就再建几个粮仓，让大家放开肚皮吃。饿了这么久，总算能过个好冬了。公主，新商法和税法也已经张榜，这几天入城的商队翻了1倍，北方的盐铁线路也完全打通了。老奴的算盘珠子都快剥冒烟了。如今咱们凤城那可是兵强马壮，富得流油。这段日子大家绷得太紧了。洛青瓷，传令下去。公主，请吩咐，把仓库里的肉全拿出来。今晚城中举办秋收庆典，杀猪宰羊，全城同乐。好嘞，老奴这就去让人搬酒，今晚让大家都好好热闹热闹。弟子规，圣人训，首孝悌，次以信，泛爱众而怎么亲仁。我们的周大将军对读书也感兴趣？臣只是觉得这读书声比战场上兵器碰撞的声音好听。凤城以后会有更多的学堂，想学的人都能来。你若是想学写字，我可以让崔大人教你。臣是个粗人，这双手拿惯了刀，怕是拿不稳笔。拿不稳可以练，以后天下太平了，你总不能还天天抱着这把刀睡觉吧？只要公主还需要臣拿刀，臣就一直拿下去。你就不能为自己想想？说真的，就不想学认几个字？臣只想学写一个字。哦，哪个字？怎么还卖起关子了？到底什么字啊？没什么，那个字太复杂，臣怕学不会。你不说，怎么知道学不会？等有一天臣真的拿不动刀了，再请公主亲自教臣。行，那我就等着。今晚城里举办秋收庆典，你这块木头晚上必须陪我喝2杯。臣遵命。姑姑，我听说今晚有庆典，肉管够？少不了你的，吃多少算多少。太好了，我这就去通知弟兄们，今晚非要把后勤吃空不可。乱世里的太平真是不容易。只要有公主在，这太平就能一直护下去。我一个人可办不到。臣会一直守在公主身边。有你这句话，忽然就觉得可以办到。臣荣幸之至。